赶快来关心美伊战争在开打之后，没有想到现在恐怖攻击，尤其在美国当地的恐怖攻击正在遍地开花。另外影响到的就是伊朗最新祭出制裁，它要封锁整个荷姆兹海峡，并且已经布了6000枚的它的水雷，封锁住海峡。伊朗直攻川普的2大命门，恐怕影响到接下来川普的支持度，甚至接下来的选举。赶快来看到现在中东问题已经烧回到美国的本土了，川普没有料想到吗？美国现在内部正在掀起的就是反战示威了，而且在多地多个城市正在爆发当中。赶快看到地点，包括了有亚特兰大、波士顿、拉斯维加斯等等的大城市，还有再来看到白宫以及纽约时报广场都爆发了民众的抗议，他们怒吼不要美军介入在中东地区，真的是这样子吗？赶快来看到细节的最新民调，目前只有27%的美国人是支持川普对伊朗动武的，反对者高达了43%，56%的受访者更是认为川普啊，你已经过于倾向动武了。共和党的内部人士42%的人也直言，这样子做其实对美国是不利的，对川普是不利的。一旦出现美军的伤亡，就会降低对于川普的支持，而伤亡人数这一场战争到现在也是一个资讯战。伊朗这边给的数字比较高，他说美军现在伤亡人数560人是伤亡，其中还有6名是 CIA。美军中央司令部最新在今天早上给出的数据，则是澄清目前是6死18伤。当然，这个数据仍然是在统计当中，不管怎么样都会影响到川普的民调。而现在还有更敏感的消息，就是来自于前 FBI 的官员特别做的示警，他说伊朗可能唤醒潜伏在西方的休眠细胞，也就是从1980年代开始，这一些行动就已经渗透在网络里面。现在点名这一些报复行动可能被唤醒，也就是可以看到最近的2个重大的枪击案发生在德州跟俄亥俄州的案件，都被列为是跟美伊战争之后的恐怖主义是有关系的。现在案件的侦办也朝着这个方向来去做调查。这一些所谓的休眠细胞启动之后，美国真的有能力完全的来防范吗？如果恐攻真的扩散，接下来对于川普有多大的冲击？大使怎么看？对，我觉得这个 FBI 还有德国官员他们是非常专业的啊。其实，在这个上一次美国反恐行动这个之前，也是911之后，美国搞全球反恐。其实那个时候，其实这个回教极端主义他们就用所谓的不对称战争，比如说攻击美国的这个世贸大楼，就是不对称战争。那当时美国其实国土是相当开放的，可是911以后，美国就把国土安全部出来就把这个整个国土搞得水泄不通。可是呢，当时美国还是很多防不住。不过美国有一个情况，它是比欧洲好的，所以德国像欧洲他们是很紧张的，就是说美国的所谓的本土的这种恐怖主义是比较少的，这种欧洲很多。欧洲你比如说法国有600万到1000万的这个穆斯林的第2代跟第3代，他们因为宗教关系，在当地是没有办法融入当地社会，所以他们有反社会倾向，而且呢，他们是很同情穆斯林其他穆斯林国家的处境的，所以他们是土生土长，比如说是德国人，土生土长的法国人，甚至土生土长的英国人，可是他们也会变成恐怖分子。很多当时这个圣战组织在这个中东一号召，很多英国、法国，甚至比利时、欧洲的很多，在当地出生的那是当地的人他就回去参加圣战组织了，就有点像犹太人今天犹太一打仗全世界犹太人，不管你是德国人、美国人什么哪一国人，都回去打仗一样。那这个对穆斯林呢也是有情况。那现在过去很长一段时间，其实穆斯林跟西方世界的关系是比较缓和的，那么中间也有很多的互动。可是这场战争如果一打起来的话，那这个穆斯林跟尤其波斯的穆斯林，还有就是什叶派的穆斯林的话，那么在很多西方国家它可能就会产生一种不满、反社会，甚至走向极端。像美国现在德州这个案子基本上就是这一类，他就是一个穆斯林，是，所以川普做事情是非常莽撞，他是怎么样？他是外科手术式的，可是呢治标都不治本。川普做任何事都只治标不治本，
而且它都是会留下非常这种所谓的未来的灾难，他都不管。所以呢，他今天这个做法，像 FBI 还有这个德国这个欧洲人尤其紧张。你知道，美国有一阵子在检讨他的免签政策的时候，要把英国剔除出去。英国英国公民拿英国不能用免签进这个美国，为什么原因？就是美国有一个给免签的标准，说你不能有本土出身的恐怖主义。结果英国好多个，那这个就是说，在英国你去看英国国会，现在看起来阿三的戴个头发，还有这种非洲人，还有穆斯林，都已经进到他国会啊。对不对？英国是不断在妥协，维持社会的和谐，可是它社会还是很那个对立这个宗教之间对立还是很严重的。那你今天美国这个川普这样一搞的这个穆斯林的极端主义又重新再抬头的话，美国可能受害还浅，欧洲可能是首当其冲。所以这件事情，我认为他们的警告是非常真实的，也非常可能会发生的。这个川普是想都不去想他的。好，这个极端主义、恐怖主义可能在国际社会上多国持续的蔓延。那包括了刚刚除了欧洲国家现在很紧张之外，我们看到美国的很多民众也走上街头。现在其实共和党也蛮担心会影响到他们的选票的，这个是第一个现在共和党内部担心的事情。那第二件事情也有可能会影响到川普的选票的，就是有关于荷姆兹海峡被封锁，接下来对于整体这个石油价格是否引爆通膨的影响，恐怕也会冲击吗？我们先来看到是因为这个伊朗已经正式宣布要封锁荷姆兹海峡了，然后他也说呢，对于经过的船只会开火，并且在这边部署了6000枚的水雷。这一条海峡有多重要？每天呢有约通过1900万桶的液体的燃料，占全球命脉的1/5。JP Morgan Chase 也特别做警告，如果这个海峡封锁25天，中东的主要产油国恐怕就会被迫停战。到时候布兰特原油的价格就会飙破$100。那么很多的美国人就说了，只要汽油上涨，就会降低对于川普的支持，等于再度打击川普的选票吗？像这个怎么看？没有错，我觉得现在对于川普来说，国际上对他没有太多压力，因为现在其实中国跟俄罗斯其实跟伊朗关系好的，他们也都没有对于伊朗有这种实质当中处在这个对立的阵营。那我们看欧美的部分的其他主要的国家，目前为止也都还是保持疏离，也没有说马上就站在以色列或者是美国这边。特别是以色列此前对于加萨走廊的部分，让欧洲很多国家是根本基本上是大家有点半翻脸的状态。所以其实对川普来说，他最大的压力其实是内部。国内的压力，而且众所皆知，这次打伊朗有很大的原因，也在于他是为了希望有个胜利。要知道关税战啊，跟国内很多东西都让他真的 ICE 的事情，让他灰头土脸哦。所以这次打伊朗也包括了一种，我觉得是一种私人的私欲，就是说他必须要在国际上。因为现在委内瑞拉那个部分其实就绑架人家总统，也没有什么多光荣，所以他还是要有个胜利感。所以呢，伊朗的原因包括，所以可是现在看起来好像会陷入泥淖哦。两大泥淖，首先第一个当然就是荷姆斯海峡。荷姆斯海峡，我们刚刚其实四明讲了很多这些数字，但是我建议大家去查一下荷姆斯海峡的真实的地形，因为荷姆斯海峡从整个波斯湾、红海当中出来，要到印度洋，它这个整个是唯一的这个出口。在这个荷姆斯海峡，它其实看起来，不是很多船可以走吗？不是，它那边有很多岛屿，有很多暗礁，它的深度只有60公尺左右，而真正能够走船的，大概不会有暗礁碰到，就只有2公里。那个海面就2公里，能够前后后走这些游轮，2公里什么概念啊？那些游轮是多大？而且其实那2公里不是很安全，只是说相对安全。所以为什么现在在那边大家都不敢走？你只要走在2公里，随便就可以把人打下来。这是现在最关键，荷姆海峡封闭的原因，不只要打，因为它没有别的方式走。所以影响所及，现在对于全世界，我们不要说别的了，单单就日本，90%以上的油跟天然气来自于就是荷姆斯海峡供应，所以现在高市长呢已经进步一直叫伊朗要赶快解决这个问题，讲这白痴话哦。所以整个对台湾的影响也是啊，台湾现在只剩下12天了，就12天当中后面就没了，油就没了。虽然政府都说没有关系，所以你看对我们的压力多大？对美国没有压力吗？包括华尔街股市，昨天我们看到我们录影的时间，今天的话，股票其实在股市一开盘就哇就下
下跌，昨天是一先下跌，大家说应该很快会打完嘛，马上又立刻回来。所以说从今天我们才感受到荷姆斯海峡这个油价的影响。当然，我认为对川普另外很大影响就是人命。现在刚刚其实提到，在伊朗说你们死了500多个死伤，然后美国说没有，可是你可以看到从川普跟美国军方表示的东西，其实都有在暗扛数字，而且我们看到伊朗打了27个基地。东打西打当中，你说能够死伤这么少呢？我是不相信的啊。所以如果一旦这种莫名其妙的死伤，而且要知道打仗最怕遇到谁？遇到不怕死的。现在伊朗政权保卫战这个国家，如果被美国这样攻下去，是不是要亡国了？所以他们现在这个状况来，你都唔惊戏，把你真的打，而且他们也不是乱打。以这波你看到他打27个整个美国整个包括其他穆斯林国家的军事基地，也打大使馆，还有我特别注意到他打一些港口，这些港口就是美国军舰跟航空母舰的补给的那些港口都打掉了。所以只要打完之后，你说现在美国军舰那边他不要补给嘛？所以呢，这个对象我刚刚在强调，他不怕死。他现在如果硬要跟你杠上去，可是美国或川普是怕美军死伤太多，对他产生后面的影响的。对，好，所以我们持续看到，那现在伊朗等于是加大力道嘛？刚刚特别提到，不管是打军事基地、大使馆、港口，不只是打在美军影响的部分，还有以色列。那么现在战火持续的外溢到其他的地方，中东几个很重要的地点，包括了杜拜、杜哈、阿布达比、科威特，持续的传出爆炸声响。英国驻塞浦路斯的基地也遭到无人机最新的攻击。即使我们现在看到这些西方国家很紧张哦，寄出的警告也都没有任何作用。英法德国都说要准备对等防卫了，但是伊朗持续强调这是他们合法的权利，防卫行动是没有上限的。那中国呢？中国如果在这个时候出来调停，到底有没有用？外长王毅已经跟伊朗、法国、阿曼通话了，希望美以可以立刻停火，到底有没有用？干哥怎么看？好，你看嘛，就是伊朗他的报复，他对于杜拜，我们最早听到的就是说伊朗的那个报复是在杜拜国际机场然后现在连那个帆船饭店都被击中了，所以大家就会觉得说，这个伊朗他不是随便打的，他会选择什么？在国际声量很高、能见度很高的地方，国际机场不要开玩笑了。但是我们可以知道，它最多顶多是用到见证者136型的无人机。为什么？这个无人机可以飞1000公里，但是它的战斗部很小，也就是说它弹头威力不大，所以造成的损伤很有限。可是它会分别去打杜拜、去打阿布达比、去打科威特，然后像我刚刚讲的，用法塔赫去击中了苏埃巴港，就科威特的港口，你就会晓得说，它其实是有步骤在做的。那所以老实讲一句，他现在不但可以在这4个国家里面动手动脚，你就会觉得说，其实他的报复这个能量蛮可观的，还打到哪里？塞浦路斯塞浦路斯在哪里？在地中海可以打到那么远的地方去。所以我今天就坦白讲一句，他不是没有能力打，而是伊朗其实老实讲一句，他在所有阿拉伯世界之中，他的科技水准是最高的，但是他的实战经验是不够的。所以我认为，这战争如果再拖长的话，对谁都没有好处。伊朗经济已经很凋敝了，那像刚才上次讲的，19000吨的原油跟天然气，这里面包括台湾的台湾已经很多专家今天在早报上面也讲了，台湾的 LNG 天然气怎么办？再打下去的话就没得用了，你知道？就是那个船根本开不过来嘛。在这种情况底下，我觉得王毅部长你应该要赶快出面。为什么？出面呼吁美国在安理会上发挥我们中国的影响力，遏止美国再继续这样胡作非为。你知道，就在昨天安理会里面，美国的大使跟伊朗大使2个人针锋相对，结果伊朗大使说：“你们再这样不遵守国际法，自然会有人制裁你们。”然后那个美国大使就一直在讲，我们完全没有违反国际法。结果最后伊朗大使讲了一句话，他说：“应该要有人教你什么样叫做礼貌2个字。”这样，所以你看着你看他们针锋相对，你会觉得非常有趣，你知道？比如说讲完了以后，中国大使但是没有发言。我认为王毅部长他应该是说，没关系，我们派航空母舰战斗群去干嘛？去演习。我们到
红海去演习，我觉得这个才是真正帮伊朗。当然，这是我个人的见解了。好，谢谢干哥。那我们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